将中心线图层设置为当前图层，绘制中心线。选择偏移工具，偏移产生轮廓线。选择修剪工具、删除工具，删除多余的线段。绘制链轮龙齿。选择倒角工具，对链龙图形进行倒角。选择圆角工具，对链龙图形进行圆角。
选择镜像工具，镜像生成全部内容。选择偏移工具、修剪工具，完成剑槽的绘制。选择图案填充工具，绘制剖面线。选择打断工具，打断过长的中心线。完成整个孔板式小链龙的绘制。